站啦，跟我哋依家就前往嗰個超平車站，超平車站。然後現在是超級冷的，所以我們要跑過去了，快點快點啊！今天我們行程就是明月線。 2018年的时候来过的，然后那时候我跟我的同学一起拍照啊，原来我们拍的照片就是明月线了。那个背后那个啊，框框里面这里哦，因为等一下我们会经过那里，那里是4.4公里处。好，所以我们还有2点多公里要走。登山步道是在超平车站旁边吗？对啊，还要再走，不过走平路还好走。是啦，今天上升高度才100公尺。 它规划的非常好，明月线有些地方比较险峻而已。对，大家会觉得怕，就是那种隧道啊，有些石头啊。就到咗塔山步道啦，就喺呢度上去。咁今日我哋就要行明月線啦，我哋啱啱就係從超平車站嘅，咁依家咧就要喺塔山步道呢度咧前往嗰個塔山站啦。超平同埋塔山站嗰度咧已經係冇咗火車，即係冇咗嗰個阿里山火車去㗎啦，因為九億大地震，所以之後就唔再開放啦。所以依家咧就要行呢個登山步道過去嗰個塔山站，先係真正開始明月線嘅。謝咯，謝謝廣州嘅生意。 哇，这里让我找到特富野的感觉。可是我觉得这里比特富野还要美。当然啦，因为这里更轻松，还有完整的铁路啊。对哦，这里并不像特富野的铁路这个一段一段断掉的感觉。但是现在还没有到最好看的画面，所以等一下你就期待看看。怎么样是最好的画面呢？等一下就知道啦。好啊。 准备进入我们最期待的画面，就是4.4公里处，就是一个地震而发生的样子的，因为地震而发生的画面，这才是真正明月线的起点。我觉得这里啊，就是那个明月线的4.4K 啦，然后就是那些完美照一直都是在这里拍的，因为它可以看到这里的隧道啊，一直看过去啊，然后还有这些断崖，全蓝天的这种。
期待多久了才有这种甜蓝天呢？我们今天运气非常好。在绵月线玩狗，我想不到绵月线可以有一条狗哎。我觉得我回去我跳蚤了。他在骑你吗？没有啦，他在舔自己的睾丸呢。哎，又是到香港啊！360吗？360。360。哎呦！好了，走啊，走进去了，拜拜。等一下见。好，等下石头还可以再翻。好。应该是有一個隧道啦。就呢啲咁嘅報道啦，因為呢度咧已經俾啲好心人士已經建好咗呢個咁嘅報道啦，所以你完全唔使擔心點樣行咯。嗱，呢度已經有晒嗰啲設施，有晒繩啊，即係就像你在椰嘴上看到那些鐵釘啦。好嚟啊，好嚟啊！其實很完整呢，都有燒焊呢。真的搞不懂哎，这里那么多车胎、轮胎轮，嘿，哇，哇，这里要是不会晒伤的。就經過咗呢個檢查，我哋嘅呢個叫做進入許可證啦，就係喺呢個月台嗰度。跟住呢張嘢咧，其實就係好簡單申請嘅，只要你有3個人以上咧，就可以申請排名月線噶啦。同埋我哋平日，所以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可以申請到嘅。走这里真的有回到碧血狂沙的感觉，真的啊！走吧，走啊！原来是存在的，原来在这个时代还可以玩这样的地方，可以玩到碧血狂沙真人版。这真的是我这辈子第一次看到画面。其实虽然这里是爬升只有100嘛，一点其实是很轻松啦，但是有人有惧高症就不能爬这里了。因为他看到下面是中空的，就对对对。其实你踩空也顶多就是脚受伤而已了。哎，还有屁股。
的味道。攻顶啦！哎，用了5个小时哦，5个小时攻顶。这个石猴车站到了。啊，就这样哦，没有一个车站的感觉。哎，车站在那边啊。观景平台。是哦。跟我说这是车站。没有吧？这里有车站吧？完全没感觉。还要再走，还要再走。到100公尺。好的。原来如此。对，好。喂，阿辉，还有100公尺。还有100公尺才到那个石猴车站。是这个100公尺走不到。那要吃完赶快再去。对，吃完再走。今天很多人，上面很多人。今天有400多个人了，听说。好，我们即将了要到达了。今天好，车站。对，今天好多人哦。我们真的是轻轻松松到达了。不累不累。不累不累。那你们开始走进来主动思考了。然后现在是一滴汗都没有。太厉害了。对。一直都想行嘅連月線。哇！可以啦，係咯，誒，關牙咧，对啊，也是關。这就是传说中绵月线最美的一个景。嗯，其中一个啦，这里好像只有4公里哦4.4公里，对， 4.4公里，所以你如果真的想要体验绵月线的话，你想要轻松一点，其实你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嗯，因为后面还有一些那个镂空的铁道啦，那到那里大概到那里就 OK 了啦。超喜欢那些原路的步道的，就是凌空的步道最喜欢你。只要走到2到3个镂空的铁道，基本上就可以回头，因为大致上都是那样子的。然后有隧道嘛，有镂空的铁道嘛，然后还有这里，大部分的人都全走啊，因为其实走这个平地也不难啊。嗯你只要思考，反正火车就是一定平的嘛，嗯，所以不会有那种上上下下的那种痛苦。对，就是那些镂空的地方嘛，你要看着那个木板走那个是后面的部分。对，其实很多人都会怕啊，就因为我也是看着那个木板走的，然后你就会有一点头晕啊，发觉不能常常看低的，你要看看天空上面的景色。你要想好你的后3步或是后2步对要怎么走。
对，不然真的会怕。晕了就停下来了。你也会有晕到，对不对？会晕。对，我也因会晕为下面的到。景都一样啊。然后就会发现，哎，为什么都是一样的，然后转来转去。会晕的大概只有101上面那里。哦。因为你电梯突然搭上去的时候，然后你突然间看到那个地底下，你会觉得那个地板好像被地板好像被折叠起来一样。刚刚那里我也有这样的感觉。但是我今天真的是觉得这山实在是太特别了，因为第一次真的是人生第一次这样走铁道。还是荒废的铁道，以前都是去那种博物馆的铁道嘛，就是已经建好那种，就像就是你阿里山下面那一个，对，魁异活生村啊什么的。但是这里真的是很美，美到不行了。下次很原始啊！下次我会带我的香港朋友再来。有那个当时玩西部游戏碧血狂杀那种感觉。对，然后跳到火车上面嘛，对。但是我们等不到火车了，火车已经没有了。哎，他们那些东西很多都用木頭搭建的，連這種水泥都沒有。咁咧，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個4.4K 翻去超平車站啦。沿路就唔拍咁多啦，因為沿路嘅景色都係咁樣嘅啫。我哋就回影啦，拜拜。就係把呢個進入許可證倒入嚟，哇滿晒！還有這裡啊，滿滿的，好可愛耶！3萬以上，15萬以下。911大地震斷掉了。911大地震真的是講得很順。為什麼？911大地震。不是921嗎？這可以當幕後花絮。921嗎？你好。香港人啊？係啊。哦 ，OK， 你都香港人啊？得我啫，得我啫。哦，得你啫，哦。因為我見我同我廣東話咯。哦，我做嗰啲係。啊，真係㗎？我以為你係馬來西亞。我今日遇到2個香港人啦。你們兩個啊？炒。你香港邊度啊？我潮汕。我擦了口红，今天要想当一个女生。野鬼在吃这个，你这是心脏吗？是啊，在吃你的血心脏啊！来吃看看。要把牙齿也变红。3点47分。香港烟车的环境。对，我们现在就是在这个来永和到豆渣了。然后我们现在已经放弃了酒店那个早餐了，所以我们要自己买早餐。对啊，因为那个7点才可以嘛，我们就那么早退出。但是里面的早餐真的是好吃的，这家旅馆也好好吃。所以我们现在就，对，我们现在就快点吃完出发。很累，累到没什么表情。
你想想看，那种3点被叫醒来的感觉。对啊，自己很爽，起镇定自己的人。好，谢谢。客气，慢慢吃。